伙计们，大家好！这次来安哥拉，我给自己定了3个目标。第一，我要帮助当地的华人客户解决采购难的问题。我愿意用我10几年的从业经验，为他们提供放心、优质的代购服务。第二，为安哥拉的工程公司和矿业公司提供从贸易到租赁到配件供应的全流程服务。我在安哥拉现在现货有10几台小松360、流工装载机，还有山推22推土机。第三，把我在非洲实战经验